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瞭望，我是郭崇伦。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文化大学国发所的庞建国教授跟我们来谈最近的两岸关系。庞教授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想先从最新的新闻开始谈起，尤其是香港发起的反送中的这个运动哦。似乎现在对于台湾的目前的选情有蛮大的影响。至少从绿营这边解释是要反对一国两制。那我们看到主要的领先的候选人，包括郭台铭也这样子讲，包括原来韩国瑜市长第一天没有反应，后来被很多批评，第二天也用英文讲 "over my dead body" 来回应啊。你现在整个来看，你觉得香港反送中的运动还会持续怎么样来发展？然后这个发展又怎么样会影响台湾的选情？那我的看法，短期间当然是对于民进党借题发挥是很有帮助的，对不对？所以大家说拉台妹不是捡到了枪，不是捡到了炮，比如说是捡到了原子弹。OK， 所以呢，这个形容来讲的话，可以看得出来，民进党当然的大乐，就是好不容易呢送了这么大个礼给我，让我能够借题发挥。但是你说它能够持续多久？这个就要看呢整个所谓反送中事件啊，我比较喜欢讲就是所谓的反逃犯遣返的条例啊的这一个呢，后续的演进什么样的状况？因为现在的情况来讲的话，最少林郑月娥表示道歉，公开发表道歉的声明啊，表示呢这一个审议呢无限期的延期，算是已经退了一步了。可是呢，香港的民众呢似乎并没有完全买单，没有完全买单。我个人认为，这一次的所谓反送中事件在香港闹了这么大，背后恐怕不能够只看那个所谓的 OK 一国两制之下 OK 言论自由呢可能被侵害的疑虑而已，它其实呢还有很深厚的社会不满。这社会不满就是说是呢，这其实呢也不是香港独有的一个问题，现在是全世界性的问题，就是说全球化的结果 OK， 可是呢分配呢也跟着恶化。所以呢，今天全球化的果实并不是呢普遍分享的，并不是雨露均沾的，而是呢每一个国家每个是几乎都少数人呢拿走了全球化大多数的果实。香港也是一样。所以香港呢在过去这段时间来讲的话呢，随着整个全球化的发展跟大陆的连接深了，但是并没有能够呢有效的改善了香港一般的生活，甚至他们觉得说被大陆的很多种游客呢干扰他们生活。今天去了香港，又发现到很多原来的老店啊，这什么吃这些点心、饮茶楼地方，现在都变成了什么药妆店啊，都变成了卖这种所谓的以大陆的游客为主的这种店面。这样子呢，你就让很多香港人觉得失落。再加上就是说是呢，在香港的这一个整体发展上面呢，必须面对一个状况，就是深圳的崛起。深圳的崛起呢，从香港吸走了很多的人才，很多的资源。很多资金跟人才都往深圳跑，因为那是一个更宽广的天地，这就让香港的人有焦虑感啊。然后呢，在香港人的这种日常生活感受里，包括在学校里面，其实呢，很多香港学生的心里是被压抑的，因为呢，学校里面的成绩好学生几乎都大陆来的。对，而且他们有奖学金，由香港大学提供。这就发现到整个社会里面对于呢香港过去一段时间所经历的全球化下的跟大陆的交流融合，很多香港人并不愉快。这种不愉快的情绪呢在呢这个香港人的群体里面蔓延之后呢，总要找宣泄口。那这次呢偏偏的李郑月娥做了一个错误政治判断，他对于呢这个事情所可能引发的政治联想敏感度不够，所以呢采取一个比较呢强硬的态度要去推他。如果呢他能够呢掌握到呢香港的民众的心理，能够注意到呢在香港的整体发展过程中这种分配恶化所带来的中下层群众不满正在蓄积，而这种蓄积随时是要找个突破口的。如果他对这样子的状况有所体认，他就不应该呢采取了这么强硬的态度硬要推这个事情，因为对大陆来讲，其实这不是一个大陆急切要的法案。可是呢，当你今天把它推上了这一个舞台，变成了一个焦点，大陆又某种程度不得不听你，其实呢，心里面并不是很高兴。我所听到的啊，所以呢，有一阵子大陆有一点态度，就是说
你郑月娥，林郑月娥，你自己惹的祸你自己解决，有点这样的态度。那当然，林郑月娥现在做了太多改变，也让大陆呢可以呢稍微再留校查看一下。不过你在刚刚讲的是说这个事情等于让蔡英文总统捡到原子弹了，这个在台湾目前它的效应会是怎么样？我认为短期内当然是会有效应，所以你看到这个声量上面嘛，就是网络声量有时经常是一个侦测器嘛，对不对？所以看到第一个今年年初习近平呢讲告台湾同胞四周年的讲话，那时候呢就所谓的两次台湾方案，这个说法来讲让这个蔡英文捡到枪啊，所以呢那个时候声量一下子暴涨。可是然后再看后续的发展，这暴涨之后呢它并不能够长期维系，它是慢慢慢慢的又减了下来。这为什么就说是呢赖清德跳出来说是要选这一个呢跟他竞争呢民进党的总统参选的时候，那时候他声望很低的。所以呢你就说光靠这种所谓突发事件累积累的能量，当然台湾社会一直存在着某种程度的恐中反中的氛围，这个氛围是随时可以被挑起来的。这也是呢长期台湾讲也不是指民进党功劳，长期过去的国民党反共教育呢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呢不只是绿营了，蓝营里面蛮多人呢对于中国大陆的影响力的增长是呢心里面的担忧的。对于两岸之间消长那么明显，他们是忧虑的，是有点焦虑的。这种对面对两岸之间消长的焦虑 ，OK， 就会转变成为一个呢，在类似于像这种所谓的两次台湾方案，类似于香港反正中这种事件来讲的话，也会成为台湾这个社会里面恐中反中氛围的一个宣泄口。可是呢，它的后续的影响呢，就要看大环境的变化。所谓大环境变化，第一个，就是说香港怎么处理这个事情，第二个大陆怎么因应这个事情，第三个大陆呢在两岸关系上面才有什么样的态度。所以可以发现到呢事情发生之后，韩国瑜这个郭台铭都不得不采取一个比较呢这一个强硬的态度来回应这个事情。韩国瑜甚至讲就是说是呢他绝对不会呢在他当总统的话绝对不会让一国两制的台湾土地突然出现，除非 over my dead body， 这话这样子非常坚定非常重，大陆有点错愕坦白讲。可是呢就算错愕，你看大陆到目前为止对于韩国的说法并没有言批，这个大陆也晓得就是说是呢这种事情呢现在台湾 OK 可能呢采取一个相对而言比较温和比较宽容态度呢处理会比较好，否则呢又制造个周子瑜事件何必呢。不过我从今年一月二号习近平的这个习武典谈了以后，到现在的反送中，其实蓝营多半是被动回应。对，你看不到蓝营有一个主动的一个论述出来，反而都是绿营在里面，他们强调就是不赞成一国两制，甚至把九二共识都解释成一国两制的一个变形啊。为什么蓝营在现在完全找不到他能够发挥，能够他以前最擅长是两岸政策，他认为有两岸政策的话蓝营出来能够带来稳定，这一次似乎没有看到蓝营有任何的那个在话语权上面都没有办法发挥。这方面当然是因为坦白讲现在蓝营本身呢也面对着内部的这种所谓初选中的天王的竞争，所以呢焦点都在天王身上，你就是当中央讲话了大家反而不是那么在意。OK， 所以这种状况下来讲的话呢就是说是呢在媒体的焦点的关注上面，今天国民党的党中央也好，国民党的这种所谓大陆事务部也好，反而变成了一个呢相对上面被媒体的忽略掉的一个信息的来源。但是即使如此，不管是郭或者是韩，我们在身边也没有看到一些政策的人员，我觉得还好，出台有政策啊。就韩在但目前来讲的话呢，就说是呢，他们都还在初选的阶段，都还在喊口号阶段，还没有提出具体的政策来，这是事实。但是呢，坦白讲，这个小英的说法也是喊口号 ，OK， 所以只能用口号对口号。所以你看呢，就六月一号韩国一造势的时候呢，他就讲了嘛，你蔡英文对不对？你又不爱中华民国，对不对？然后你又不敢台独，你又不要九二共，不接受九二共识，你到底要什么？这是个迟疑。你蔡英文不要，你蔡英文要什么？你讲不清楚。那郭台铭讲了，对，他还修正韩国瑜的说法，说是呢，军事哪能靠美国，对不对？军事要靠和平呐、和平才是呢，让台湾呢最能够呢获得安全的方式。那当然，韩国瑜来讲的话呢，有一句话到现在还是很蛮朗朗上口的，台湾安全
人民有钱，所以这方面来讲，就是说是呢，因为现在大家媒体焦点是摆在呢韩国之争，那对于呢他们呢比较正面诉求的为台湾找出的说法呢，现在反而大家不是那么在意，不是那么重视。不过我们也看到啊，就是说不是说大家都不谈政策，譬如朱立伦，他有在谈政策，但是媒体不重视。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台湾的选民现在大家似乎没有人在谈政策，谈政策反而就是是一个落伍的事情，大家都是找网红啊。你看那个像馆长这样的人，每天都有这么多人竞相的要给他来做访问。我想台湾选民是智力退化到那个程度呢，还是说整个已经现在的选举跟我们以前所知道的选举完全变了？的确，现在选举是真的跟以前选举不一样了。现在来讲的话，因为呢有网络的出现啊，这种所谓自媒体型的人出现，这种自走炮呢一堆呢，在这一个呢各种的场域呢都冒出来，所以呢信息的来源，民众接受信息的渠道，已经跟过去非常不一样。现在很多年轻人根本不看电视了，手机上拿起来讲话，就在手机网就在搜寻他想看的这种呢影音。所以你还看像抖音这种东西，可以一下子呢，不止在大陆红起来，打到了这种所谓欧美市场里面去。这都是什么？就是呢，现在人民的接收习惯呢有点呢改变。坦白讲，站在我们这种做学问来讲，倒不是好事。可是呢，你就得面对它。大家的习惯呢？所谓轻薄短小的这些信息，不看文字，看影音，所以就变成说呢，网红的人物这种说靠着影音 ，OK， 在网络世界称霸，这些人他们的确是可以吸金的，而呢，在现在的这种选举情况之下，谁能吸金，谁就卖点，谁就卖点，就会又引来了这种有种正向循环式的 ，OK， 越拉越高，这就变成了说我们现在呢在选举上面的特点。然后呢，政治委员都发现到这种状况，所以不只是台湾，全世界现在几乎都这样子，都是呢在用这种所谓的互联网或者移动的这个信息的接收呢来打选战。Twitter 在川普呢用的呢，就说是呢，就变成了他的国政发表的一个呢，所谓的常态性的渠道，这是非常反传统的。传统呢就是说，以前总统要表示意见，哪有就是说随便自己就发个文呢就。昭告天下了。现在来讲的话呢，可是你看 ，Trump 的动作就已经把这个所谓的政治的传统上面的一个过去是比较庄严的、比较正式的一个情况颠覆过来。那更何况就是说是在我们的社会里面啊，现在这种情况之下，百家争鸣呢是难免的。我等一下想继续跟那个庞教授来谈。我们等一下回来。就是庞教授最近也去了海峡论坛，对，那当然，最近这一段时间两岸的来往，现在大概只剩下单向了，对，就是由台湾的这边人去，对，很少大陆那边人过来，过来，那究竟大陆现在对于台湾的选情是怎么看？那美国现在对于台湾的选情又怎么看？我们等一下回来继续谈。